然后你也可以到上面去啊，甚至你可以把我这个云端白板加到你的云端白板里面去，然后你在手机里面安装了云端白板的 app 也可以抓得到，其实非常的，我觉得非常方便，而且在学习啦，无论不一定在学习啦，在其他地方都很方便。OK， 那首先的话呢，要怎么样撰写这个程式？第一个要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我们的事件是发生在哪一个工作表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原始资料，对不对？请你注意一下呢，在 VBA 里面有没有看到，它这边也会对应到，你如果有几个工作表，它也会有几个工作表在这边显示出来，有没有？一二三，一二三，那其中一个工作表是哪一个呢？原始资料，点两下，这个我先把它讲，先剪下来好了 ，OK， 好，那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在原始资料点两下之后呢，它会跳到原始资料，表示我现在呢，我要针对原始资料去做程式开发。然后呢，当什么事件呢？当这个 worksheet 哈，这个做什么事情呢？它被改变了。这个是工作表，有点像是受词，后面叫一个动词，一个动词就是它被改变了，所以事件名称叫 change。那物件名称就是 worksheet， 这个物件呢被改变了，对哈，啊它会跳出旧的这个可以 delete 掉了，不用了，这样就是一个完整的一个什么，一个 sub， 一个副程式。那这个副程式在什么状态下会被触发呢？只要这个 worksheet 有改变的话，它就会触发了，好，可是问题哈，我们只要去侦测什么 B 栏的话，那有什么方式可以只侦测 B 栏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好。就我看了很多那个日本人写的书，他写了好多好乱，后来我发现其实很简单，后来我发现我就直接写一行就搞定了，其他书不是这样写的，这是我自己写的。 if 判断什么呢？ if target 就是你去判断什么 target 指的就是说你被改变的那个范围有没有 target， 它这个是一个传进来的参数，因为你这边有改变，它会传一个 target 告诉你哪里改变了，它可以，那我要知道 B 栏怎么侦测呢？点之后的话，你打一个 colon， 它会告诉你说，哎，如果这个 colon 哈改变的那里面的这个里面如果等于多少，等于第二栏的话，这个数字的话表示说你现在被改变的是第二栏 ，then 我们才去做动作，反之其他都不要去做任何动作。那你只要写这样的话，它就会去只侦测什么第二栏。其他就跳离了 ，OK， 就不做动作哦 ，OK， 了解意思吗？哦，所以以后的话，无论哪一栏，你反正就是这样子啊 ，target 点啊，这个 target。